今天我和弟弟吃羊龙骨。嗯，哥，这个羊龙骨做火锅吃吧，这不挺好吗？铁骨肉做火锅最好吃了，弟弟。嗯。弟弟，水冲。嗯。嗯开始分割。嗯。哥，我去拿盘子，那不挺好。 弟弟，开始装盘吧。嗯。弟弟，你先进去翻锅。嗯<是>。放豆油，油热了放姜葱蒜，放豆瓣酱，放。 火了火了，树叶树皮乱七八糟调料放点儿，辣椒干放点儿，火锅底料放放，火了火了，火了出呛鼻子的香味儿，弟弟放肉，嗯，哎，肉再火了火了，火了火了，就这样翻炒一会儿。 给你开水，嗯，水停，嗯，生抽老抽一起抽点，抽多了不好，哎，放个黄豆粒这么大的大粒盐，嗯，放一把。羊蝎子先煮一个多小时，然后换这个锅呢，先盖上锅的盖。好期待呀，哥，那我挺好。